台中第二选区立委补选候选人严宽恒呢，现在是被爆料他在杀戮的住处不只是违建，而且还占有国有地。面对外界的批评呢，严宽恒他是质疑了财政部怎么可以把这些资料给爆料者呢？甚至质疑财政部难道是黑手吗？但是对于严宽恒这样的质疑呢，财政部长苏建荣他在稍早有了最新回应，我们来听听他怎么说。我们不是黑手，我们都是依法行政，好不好？对不起，我真的要审预算，你们不要。那个是立委按照正常程序跟我们守时，我们就提供，所以我们也不是黑手，这个是依法行政的问题，谢谢。我们听到呢，针对严宽恒的质疑，财政部长苏建荣他是驳斥了这个说法，他强调财政部绝对不是黑手。而民进党立委林楚英他也在脸书po文批评严宽恒，他说呢，合法的所知本来就是每一个立法委员的一个职权，所以他也质疑严宽恒过去在当立委的时期，难道都没有认真在所知吗？所以呢，也质疑了严宽恒过去在当立委的时期，不只是出席率相当的低，而且问政程度也相当的差。以上是来自立法院的最新状况。